这个洗完澡被主人拧干的小家伙名字叫做雪貂，它们的身体十分柔软，和讨风的黄鼠狼一样，都是属于幼科动物。雪貂天生活泼好动，对身边任何事物都充满好奇，没事就喜欢在家里上蹿下跳。不过这家伙睡着时就跟嘎了一样，不管你怎么摆弄，它都醒不过来。和其他幼科动物一样，雪貂身上也是有臭腺的，不过只有在它受到威胁时才会释放臭气来进行防御。但由于平时皮肤会分泌大量油脂，所以想要饲养的话，最好还是一周给它洗一次澡。神奇的是，如果你家雪貂认主的话，那么在它生完孩子后便会把你拉过去看一眼。此刻你要是摸过孩子并留下自己的味道，那雪貂便会认为你接受了这个孩子，它便留下来养。反之，你没有摸过的孩子，它便会认为你不喜欢，最后不是咬死就是抛弃。而这样做的主要原因就是雪貂是群居动物，它们会把提供食物的人当作首领，而幼崽则必须要得到首领的认可才能活下来。